这么多年没有孩子，真的是因为张神婆今日来了一趟，又拿这些给了少主房里的人，油菜籽、生地、当归、川芎，这些给夫人用的土方法都查不太出来。小人之前在厨房盯了那么久，也没个所以然。问题是出现在水房了。他们把这些煮了水，给夫人泡茶用。夫人，夫人，明明就是苦的，为什么我就没有喝出来呢？初入府上时，他听说我是代川来的，喜欢喝家里的绿茶。他说要从树上摘取露水来为我泡茶。从那以后，我每天喝的茶都是他找下人准备好了的。他还说，喝茶的时候要给我加点蜂蜜，因为新川的人都是这样喝茶的。后来我才知道，新川人喝茶根本就不加蜂蜜。可是我却以为，他只是希望我喝的茶能够有一点甜，所以才想了这一招来哄我。原来真的就是哄着我。夫人，没错，一开始我是想做一个好的夫人，我只想帮他打理好外头的一切。他不希望我总往外面跑，我也听他的，就一直在这个宅子里守着。他想纳妾入府，我都忍了。那只是因为我真的喜欢他，我是真的喜欢他，真的喜欢到连我自己都快没有了。只有这个家，只有这个家所有的鸡毛蒜皮，我竟然还相信了。是我不能为少主生孩子，原来这都不是真的。夫人，你不能再……夫人，这汤茶原本是这么的甜，可是为什么是苦的？那么苦。
川夫人说你魅惑老五，使他犯上，因我们兄弟不和，所以你才留不得。说什么让你离府清修，不过都是为了维护我的颜面。你明白这个意思吧？出府了之后，千万不要在外面乱嚼舌头根子。府里的东西都在这里了，我可以走了吧？这件衣服是府上的吧？布料也都是府上的吧？不慎穿了少主所赠衣物，还请少主暂且允许我把这身水衣穿出去。不行，这件也脱下来。少主，脱下来。这套礼衣是我送给他的。郝家，你可以走了。多谢夫人。我看谁敢！我说让他走，你们都先出去吧，我有话私下和嫡长主谈。是。乔芳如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忤逆我！少主，我爹在代川长着20几座矿呢，偶尔忤逆一下丈夫，别人也会劝丈夫体谅的，不是吗？你一直不希望我能够怀上嫡长子，所以只能偷偷的在我的茶里面去放药。你数着黄历，等着自己继位之后，就想把我给休了。如今你我已经是名牌了，不如就这样相安无事的过下去吧。毕竟你也不能炸了我家的矿吧。所以还请少主和我一样，一日一日忍耐下去。你我就这样相看两生厌。我跟夫人说了，让你去她房里，夫人会护着你的，少主也不会把你怎么样。侧夫人，明明也想跟您一起走，可小人的身气在内务厅里。我此番离府，就是不想再接受豢养了。我想像你一样，用自己的双手去谋生。现在我带着你，朝不保夕的，反而对你不好。而且，我希望你今后好好想一想自己的路该怎么走，知道吗？有你照顾我多时，如果不介意，你就叫我姐姐吧。郝家姐姐，哎。姑娘既已让我叫你姐姐，便是平等待我。那明明，你不是让姐姐赤足离开？
今后的路，姐姐要自己走了。愿姐姐走得平顺，一路坦途。谢谢你，也希望你今生一切顺遂。菜来啦！来，好佳，你总算是出来了，你可得多吃点。这也太丰盛了。唉，真是太谢谢你们了，帮我想办法逃离了那个地方，让我可以顺顺利利的把长乐接出来住。好佳姐姐，大家都是这么要好的朋友嘛，就不要总这么客气。来，好佳，欢迎你。谢谢。恭喜你脱离苦海，祝你以后海阔凭什么来着？海阔凭鱼跃，天高任鸟飞。吃菜吧。吃大声。倒着。好佳姐姐，以后呢，你就在这酒楼安心的住下，你的月子餐就包在我身上了。保证把你的身体养得白白胖胖。哎，干脆我们酒楼就推出一个月子餐如何？好呀，我们可以开一个孕妇和孩子可以置办东西的铺子，不光有孩子用的，还有孕妇和生产后的妇人坐月子用的。就借着月子餐和铺子，向大家普及孕妇的必要知识，让大家重视起来产后气郁的问题。关注孩子的同时，也能关注孕妇的情绪，这样才能母子平安、健健康康的。我同意，好，我也同意。诸位，咱们今天说这个月子餐，咱们书接上回说到这个产妇气郁。其实呢，这个妇人产后气郁啊，是一种非常寻常的疾病，并不可怕。但也一定要给予足够的重视。所以说呢，咱们就要提到咱们这个月子餐了，是吧？为什么要提这月子餐呢？这月子餐有啥呀？你们怎么来了？这位是？这是我新找的画师。哦。哎，嫂嫂，三哥请画师是为了画一些图册，说明妇人生产的不易，然后配合说书先生讲述的内容发给大家的。真的？这还差不多。吃的怎么样？味道还习惯吧？多吃点啊，宝宝真可爱。这个角度，好。饼的味道怎么样？是清淡一点，又很有营养的。少吃一点又很有燕窝。华老板娘，谁是我夫人不知道啊？夫人找我。我听闻你们最近在酒楼和铺子，让人给大家讲产后气郁之事，可是真的？少主，少主，哎呀，您可回来了！一大早啊，侧夫人就被何夫人召见进宫去了。有说什么事吗？没有啊。夫人恕罪，我们这么做，是因为经历了郝家姐姐的事情之后，才明白女子生产是多么不容易。若不能让人知道产后气郁之严重，不知道有多少女子会像郝家姐姐那样。痛苦无人问津，只能以死作结。同为女子，我也想为旁人做些事。但凡有一人因为这件事情受到了优待，那便不枉。
我也没有怪你们，只是事关新川宫颜面，现在已经有人知道郝家的事了。若是闹得人尽皆知，传到主上耳朵，免不了要降罪的。是我们疏忽了。罢了，眼下呢，主上未有所闻，我呢也全当不知。但今后你们需要谨慎，真闹大了，怕是我也帮不了你的。多谢夫人。来帮我浇点水吧。是。郝家怎么样了？好多了，多谢夫人关心。那就好。当时因为郝家姐姐的事情，来宫里求见过您。您嘴上虽然不答应，但也帮我们向川主求了情。此事还没好好谢谢您。我也不全是为了帮你，误伤其类罢了。少主说，您生他的时候也有些气郁，不想见人，就连少主也。是我失言了。嬴政，他都知道了，他从来没跟我说过。少主，他也想与您讲话来着，但是怕您不想见到他。是我很对不住他。当年我年纪尚小，就稀里糊涂被送来大选，进了宫还要生孩子。我自己还是个孩子，就要当母亲，很是害怕。后来看到我辛辛苦苦生下来的孩子，跟我长得一点都不像，还整夜啼哭，弄得我无法入睡，整夜的熬，头发大把的掉，感觉自己一夜间就老了许多。我没有能力照顾自己，更没有办法把他照顾好。他越哭，我就越想逃，到最后就变得不敢见到他。久而久之，变成了亏欠他。见了郝家姐姐憔悴的样子，我大概能明白您当时有多么的煎熬。女子要当母亲，为了孩子是要舍弃一半自己的，这不是一件易事。或许应该放过自己了。整个宫的人都说我凉薄，苛待老六，偏爱十一，不配做母亲。你却说我应该放过自己。我只是胡说，您只管一听。您当时无法亲自养育少主，不是错。但如今您要弥补的话，即使难以面对，也不应当是投报在另一个孩子身上啊。往事不可追，来日却还长。父母子女不应与往事痴缠，而忘了当下。母亲，你怎么来了？来了，就坐会儿吧。你们聊，我先出去。
侧夫人同何夫人讲完了，那我们先回去吗？他同夫人讲完，肯定想与人说说话。我们等等他。小人觉得，少主为侧夫人做了许多，但其实一直都是侧夫人陪着少主的。他这个人呢，看着什么都理解，什么都不在乎，但其实是把事儿都藏心里了。有时候解决问题得快刀斩乱麻，想太多只会消耗自己。你别担心，我叫李薇来是想提醒。方才那些话，我也听见了。外人都说我不是一个好母亲，你一定也怨恨我吧？但最近发生的这些事情，让我能理解您当时的情况。我听闻我母亲当年险些自缢，也是因为我。不是因为你，你只是个孩子，能有什么错？都是我的问题，我该同你道歉。也不是母亲的错，你也不必再为过去自责。如今你长大了，我知道你是有抱负的。先前跟你说，不愿让你承担风险，带累小十一，都是违心的。其实，自从生了小十一，我才明白怎么做母亲，把对你的愧疚都加倍放在了他的身上。我很后悔，没有能陪伴你长大。其实母亲也不必后悔，现在弥补也来得及。喝茶。呀，蛮好，哎，糖人啊，糖人，糖人。糖人，糖人。年少时对母亲心怀怨怼，没想到如今得到了一句抱歉。这么一想，已经很多年没跟她好好说过话。多谢。我也没做什么。你做的已经很多了。那我想要一个糖人。可以。姑娘看一下糖人。哎，谢谢。拿好。好，谢谢。谢谢。你要哪个？我要。这是老五。吃好啊！周掌柜。怎么了？出什么事儿了吗？东家，这是刚刚收下的，我验过了，油印的不假，但版面是错的。您看这印花，还有这字体，都是略有不同啊。的确是假的。这是目前为止收到面额最大的了。面额最大啊？还有呢？时不时的老有，尤其
进士居多，也有客人说咱们找假币给他，最后只能兑换铜钱给他们。我怕日子久了会越来越麻烦的。这箱子会有假币，没想到会这么多。这是儿臣在集市上找到的假币，几乎可以乱真。父亲，自假币出现以来，户政司一直都在彻查，只是如今市面上的假币还不算多，暂时构不成什么威胁。儿臣认为，应防微杜渐，尽快彻查。这是我们户政司的事儿，与你何干？是顾命老六与会同意的。几张假币虽然引不起什么风波，但背后牵动的却是整个新川的。户政司领一队人马立即彻查。儿臣领命。哎呀，这假币这事儿，实属不好查呀。老六，你可知道，手伸得太长，容易为人斩断。若不是真的印刷版外流，假币不会放到如此程度。方才我没有说你户政司疏于管理，致使腰间外泄，已经是给足你面子了。三弟，要是我没有记错的话，户政司的印刷版是你的人在管吧？这本事为何是三哥在管？这开始不是我管的，后来二哥说他事儿多，就交给我了。他这是在给你下套啊！你不会真的认为老二会掺和假币的事儿吧？可就那点力，他也瞧不上啊。当初设计版式也是用了心思，没那么好放。若不是拿了真版，很难做到这个程度。当务之急还是要阻止这假币在市面上流通。是。各位，最近市面上出现了大量的假币，大家看一看，看清楚了，分辨一下真伪。若愿上缴，均可在我九川美食会免费兑换菜品一道。真的假的呀？我就收了几张假币，都砸手里了。现在到处都不收假币了，搁在手里它就是废纸一张，还不如上缴了，换点吃的。钟老板所言当真？当真呢？我是假币，我要兑换菜品，我任用无了的。哎呀，不急，大家用手中的假币换取我手中的这张号签，再拿这个号签就可以免费兑换菜品啦。我九川美食会的丹川分号即将开业，到时候书店通用。大家还要记住，吃过之后呢，要对我们的菜。有了这等占便宜的好事，大家会更卖力地搜集假币，这样一来，就能尽快地将市面上的假币洗洗。我知道你们是为了支持六少主和老三，可是这样咱们可是做赔本生意啊。无碍，等丹川的分号弄好了，我在新川的老乡就有专门的地方可以吃辣菜了，就当庆祝了。这钱我出了。放心吧，不会亏本的。他们吃了免费的菜，但是要对菜品提出意见，这些意见才是最宝贵、最值钱的。并且，户政司对大量上交的假币有补贴，我们以假币换菜的方式帮户政司搜集假币，也算是能抵消掉一些成本了。原来如此，只是这上交假币的人也太多了吧？这说明假币的数量已经超过我们的想象。看看，这是这几日九川酒楼收上来的，这新币刚发行多久，这假币就这么多。我算是看出来了，这二哥根本就不想管这事儿。
我想跟父亲说，让你来帮我。若你能劝说父亲同意，让我自然会尽力。这你说的，不许赖账啊！好，我这就进宫。哎，不用送我了。三少主此番前来，果然是希望少主助他查案。下官劝了这么久了，不希望你参与此事，少主却执意如此。就算查清了假币，护政司也不会落在少主的手里。彻查真相的美名只会落在三少主头上，事情却是你做的，弄不好还会弄个越权的名头。这新币是民生，没有好处也要做。若只为了自己那3分利，就没有史书，只剩账册了。初五，尹征在集市抓了几个假币贩子，起初都不肯说，用了刑，全都招了。初八，他和老三端了2处公房，抓了几个制版的。初九就起了底了，他们都说认识一个走私贩子，叫陈曦的。不过查了4日，总算是找到源头，只差抓这个陈曦。你是怎么回事？父亲，尹征用刑酷烈，听闻对印版贩子用了实刑。他已经跟姑说过了，没真的用，就是把这些人埋在土石里吓唬一下。税粮都给了，人一个都没死。父亲，那也是酷刑啊！嫡长主，你是想叫姑心传刑律不成？儿子不敢。假币的事，姑就交由尹征来处理。你若是始终处理不好护政司的事儿，就与老四一块儿去治理。父亲，回去好好想想吧。是。接下来一定要抓住尹征的把柄。这件事情已经将刑狱司都牵扯进来了，你们治理司那边一定要盯得紧一点，一旦发现他有违律，立即处置。是。舅舅那边有消息了吗？哦，还没有消息。不过岳侯爷说，或许可以用一桩新的事，来掩盖眼下要紧的这一件。如今父亲可是不像从前那么信任我了，必须得想一个办法，否则会更麻烦。老四，你现在和我可是一条船上的人，你知道该怎么做的。二哥放心，我都明白。
这件事情情况复杂，你不要贸然的掺和进去。当然，我最要向二哥献殷勤，但我没想过要把自己搭进去。假币这件事儿水太深了，我心里有数。我就知道，你总能让我安心的。老四这次倒是敷衍啊，我以为他会有什么大动作，结果治理司就写了几封弹劾，说你用酷刑，再就没了。我这可算不上酷刑，他弹劾不了我什么，放心。哎，你说你平时跟小绵羊似的，这回怎么这么狠啊？你是不是一直在压抑自己的兽性？哎，你这话说的，要不下回你来？不，你来。哎，他说什么了？都是晨曦的人，说他跑去代川了。代川？为什么会是代川？这代川背后牵扯什么人，你应该清楚。有点不太对劲儿啊。还有必要再查吗？要不算了吧。若是再牵扯出来别的什么人，怕是……还是先把晨曦抓到再说吧。此处已出行船，你只管护好自己周全，其他的事情我自有办法。你呀，日后必有前程。日后？我可等不到日后。您答应我的，莫非您忘了？保重。务必在天亮前赶回都城。同安山发现的这处探脉，虽与代川交界，但不管是九川合盟中议定的，亦或是史书当中记载的，同安山都隶属我川。代川越界相争，未免无耻。主上，此次代川太过逾越，纵使儿臣与代川有联姻在身，亦不能姑息。我川常年因矿脉受制于代川，这次千万不能让他们得逞。儿臣以为应当封山，去往同安山内的官道、山道，亦应从简。主上，同安山与三川交界，恐怕还需要六少主以九川事务司的名义告知两川。是。但主上，封路一事会涉及单川，还请主上明察。好了，同安山矿脉必不可失，先去将代川方向的官道封禁，其余的日后再议。但此次绝不能让外川添烟进战。是。要求很久吗？不会打起来吧？不会的，你要相信我的能力，就不要过于思念。少来！你非跟人家去干嘛？你又不会骑马。说什么呢？我好歹上过骑射课，我怎么不会骑了？再说这次呀，父亲让我跟着老六，就是去历练历练，说不定待我回来之时，父亲就给我指派一官职了。
放心，他会骑。哎，但是他晕马，骑时间长了就吐。哎呀，这吐晕上马都害怕。晕，好，上，走了啊！哎，你上马的时候小心一点，你那个腿别夹太紧，但你那手勒紧点。哎，好了，别太担心了。谁担心他了？走了，走了，这样，拜拜，小心啊，路上小心啊。去，哎。真不错啊！哎，我果然是一个驯马的天才啊！看多乖，这一路上，以后上班不能笑我。哎，对，老刘，你最近不是在帮三哥查这个假币的案子吗？你说这个时候二哥提议父亲让你来代川处理这件事情，是不是不太妙啊？连你都看出来了？什么叫连我都看出来了？我看起来很愚蠢吗？不过也好，可以查一查晨曦的下落。这洛河镇挨着丹川，还请去信让丹川主派兵帮忙看守，这样不会影响两川百姓的生活。那现在我们只需要把去向代川的平东镇官道封上即可，明白了吗？哎，你不是丹川那个女官吗？拜见二位少主。敢问究竟是为何要派人将洛河镇的官道全部封锁？明日起就是洛河镇茶马节，丹川东北州镇都靠这几日的茶马市役养活。如今闭锁官道，恐怕会影响百姓生计呀。你这消息从何而来？信川都城加急送来的敕令。不是，难道是我记错了吗？我怎么记得父亲只说要封了代川的官道，怎么到头来把丹川也给封了？是不是？现在当务之急还是要跟丹川主见一面。我不去，我看着我紧张，我腿软。不是要历练吗？吴少主，请。什么命啊这是！走，辛苦了，吴哥。封路的公函已然发下去了，以老六的性子，会作何决断？让父亲签发封路公函，就是给了他一条死路。若按制行事，这点时日可不够他来回请示的。弹劾的折子已然备好，待老六动作的消息传回，随时都。二哥放心，够大的。二哥这牌赢得漂亮。代川虽然已经有所表态，但矿脉不容有失，还是要严查关卡，不能让任何代川细作进入我新川境内。是，去吧。哎呀！五哥，你这风尘仆仆，行色匆匆，看来事情解决了。丹川主怎么说？没见着，他正忙着呀，这个安抚几个商户呢。但他知道这个事情的严重性，马上就签发了公函，明确表示丹川会配合新川检视过往人员，以防有这个代川的人混进同安山。代川主那边呢？说是治理司盘错了心思，因为这同安山确实在史上和代川有过关系，这也是给自己一个台阶下。他们还指望咱们照顾他们的石炭生意，所以短时间内不会轻举妄动。你不知道，我这次去丹川，看到那些商户和百姓们都在谈论此事，我发现这个茶马节还是挺重要的。当然了，这茶马节是当地最重要的节日，两地百姓都指望着它糊口营生呢。
你说现在再写信，寄回给父亲让他收回成命，是不是来不及啊？这怎么办呀？所以我是。吴哥，你怎么想？我觉得，将在外，君命有所不受。莫不如咱们先放开官道，然后再给父亲请罪，你看如何？你这不是爱屋及乌吧？老六，这是民生问题啊，什么爱屋及乌，这是大事儿，民生问题啊！哥，你成长了，成长了。其实你早就有主意，你就是试探我。哎，吃块饼消消气，甜的。哎，你之前说在这找那个什么西，是不是还要再盘桓几日啊？我已经派人去查了。咱们明日还是先回去给父亲一个交代。对，虽然你已经跟代川谈妥了，但是还是要跟父亲说明才是啊。六少主递上请罪折子，说给丹川放行是为民生，可此举置本川利益于不顾，更是僭越独断，理应重罚。是啊，少主如此忤逆，实乃动摇新川之本啊！对呀，新川少主怎可偏袒外川？这个可少主也是为民生着想啊！哎，虽情有可原，但罪不可恕。上官总说要去这个游历江湖，你看这一路，以我现在的马术，我肯定不会拖到后腿。这样，我先进宫见父亲。哎，你说父亲不会反对给丹川通路这事儿要保矿脉吧？你这样，我先去酒楼找上官啊，等会儿见。行。啊，走。哎，老九。哎，五哥，你在这干嘛呢？我给郝家姐姐送点燕窝补补身子呀。就这个啊？我看。哎呦，哎，你这个东西靠谱吗？当然了，又不给你吃，哪来那么多问题？就是问问，你这东西要真不错，你也给我点儿。就那么一点，我特地给郝家姐姐准备的。哎，你不是刚从代川边境回来吗？你怎么不进宫，还跑酒楼来了？你最近来酒楼来的也太勤了吧？我勤吗？啊。有人天天在这儿，我不来这儿，我见不着人呢。我谁呀？不是，你该不会还对郝家姐姐有什么想法吧？你可别对不起五嫂。你胡说什么呢？你在这儿？那你总来酒楼干什么呀？别跟我说你是来看五嫂的，谁不知道你们两个感情不和？行，你看啊，你说让我别对不起上官静，又说我俩感情不和，合着什么话都让你说了。那你说郝家姐姐出府。宫里也有人传跟你有点关系，就算你不喜欢五嫂，但也是定下的姻缘了，你得收起那点花花肠子。谁跟你说我？不是你是哥，我是哥呀，你还在那儿，你在这儿长篇大论。行，你忙，我回去。我注意好。哎，上官，上官，上官，哎呀，上官，哎，上官，五少主，新川主有请。这给你。哦，我不用，我没事儿。你就不能温柔点儿？郝家就不会这样。郝家姐姐出府，宫里也有人传跟你有点关系，就算你不喜欢五嫂，但也是定下的姻缘了，你得收起那点花花肠子。下去吧。
里边，我有话要跟你说。你今天跟老九说的话，我全部都听到了，我心里很在意。但我还是要跟你说清楚，你心里到底还有没有郝家？我跟你说话呢，尹琪，你听没听见？夫人，不好了！夫人，不好了！近日少主进宫问安，迟迟未归。方才小人去问，结果听说5少主跟6少主被扣下了。什么？这一本治理司弹劾6少主不遵敕令，擅自给丹川放行，僭越独断。这一本弹劾6少主目中无人，置本川于不顾。户政司弹劾6少主对丹川主谄媚，罔顾矿脉。集市中弹劾6少主忤逆，不遵定制，先斩后奏。姑竟是不知，你胆子这么大，儿臣不敢。封路一事事关民生，时间紧迫，所以儿臣斗胆倒行逆施。老六，你的请罪折子，姑都看过了。你要说此事是因为你一人所为，姑定然不信。老五这丹川女婿，就全然不知吗？五哥确实全然不知，他性子淡薄，甚少管事，你也知道。父亲，儿臣也以为此事绝非老五所能决断，外臣皆知，此事由老六负责。他居然敢越过父亲做出决断，莫不是他以为自己比主上更懂得拿捏分寸？嫡长主也不必夸大其词。主上，丹川主已经同意会严查关卡，不会让任何代川探子入境。老六啊，那你有没有想过，姑为什么要在茶马节开始之前封禁官道？洛河镇茶马节鱼龙混杂，若代川有心害一个探子混入其中，再经由丹川潜入同安山，涉及矿脉，你待如何？这些你是不会想不到的。那究竟是刚愎自用，还是存心抗旨？代川老六本该与代川主周旋，这才是九川事务司该做的事儿。而如今六弟失职，儿臣无奈也只能适机从权，自行与代川交涉。你与代川交涉？你何时与代川交涉？儿臣的岳丈乃是代川矿主，他已联手其他矿主说服代川主放弃同安山矿脉。如今事情已成，这是回函。看来代川主早就已经想明白了，同安山是我川领地，他们不该觊觎。老六，你是新川的少主，不是丹川的少主。此次父亲派你去同安山，是为了让你保住矿脉，与代川斡旋。而你所做之事，与抗旨无异。但好在，大家都是自家人，请罪折子道一声僭越，也就可以高高抬起，轻轻放下。老六，你可知罪？哼，僭越之罪，等撤职查办，罪责另行处置。
明日起，你就不用去九川事务司应马了。哎，父亲，不可呀！父亲，老刘确实与代川多次交涉，而且2度撤职，众人会如何看待6少主？父亲，请父亲明鉴。其实，私撤丹川路禁的是我，这跟你有什么关系？儿臣是丹川主的妹婿，急于回护一介，才私自做了决断。老刘什么都不知道。父亲，老五，你撒谎，你要找几个合适的理由。你们同去同安山，你听令于他，没有他的指令，你能决断？我怎么不能？没有给丹川通用的指令，我都敢放行，我还会怕老六不同意我吗？父亲，此事与5个无关啊！父亲，此事确实是儿臣一人所为。如果你要罚，就罚我吧。父亲，老六什么都不知道啊！父亲，好了，来人，在，将5少主、6少主拖出去，杖20，关入监室。是。父亲，你要罚就罚我一个人吧，老六什么都不知道啊！父亲，父亲，老六真的不知道，父亲，父亲。嬷嬷如何了？哎呀，少夫人，主上震怒，还说要废了6少主尊位这样的话，而且还打了2位少主好几顿呢。平日里就犯浑，新川主对他也没有什么指望，但这头一回打这么重啊！不行，我得找我姐姐给新川主写信。哎呀，少夫人，小的虽然不懂什么，但是也能看了几分眼色。我揣摩着，这眼下呀，还是让主上把气发出来的好，咱不急这一时啊。但我怕他犯小孩子脾气，他不肯认错呀。少夫人，你就别担心了。依我看，这打了倒是件好事，说明啊，这是主上在发泄。若是连气都不撒的话，那才是真的失望呢。这天色也不早了，你还是早点回去休息吧。你看，你这眼圈都青了，回去吧啊。我就不明白了，他俩明明做的是好事，怎么反被人利用，hand上了罪名？小人听说，本来都把5少主摘出去了，可一听主上要治咱们少主的罪，这5少主一着急，就说事情都是自己做的，真不知道后面会有什么结果。上官，你先回家，给丹川主写封信，让他千万不要上书求情。僭越这事儿，最是犯了忌讳，再有外传说效，更是容易让人抓住把柄。还是先摸清楚事情始末才好。事无定论，若是妄自揣测，只会自寻烦恼。你放心，我和元英会设法进宫，求何夫人和陈夫人帮忙的。多谢你妈。会好的。六少主，主上啊本就不想把您关起来的，眼下把您放出来了，这个您一会儿就服个软，这事儿就过去了。
主上作何决定？陆少主应该是难逃责罚了。刘少主，您可要顾全自身啊！参见主上。知错了吗？臣逾矩放行，先斩后奏，理应按律处理。主上若是要废我绝无怨言。但父亲能不能放了5个，此事与他无关。认罪，但不知错。你是觉得自己这样颇有气节，还想撇清老五？他知不知情，姑很清楚。这是你们讲兄弟义气的时候吗？5哥他做不了主，所有决断都是我一人做的。放行的人是我，那受罚的应该也是我呀，为何要让5哥顶罪？难道就是因为我比他有利用价值吗？住口！你是就这么想自己的父亲？姑可真是待你不薄。你可知这短短半日，弹劾的折子像雪片一样送入宫中，老五已经亲口承认是他自己所为。他还是单传的女婿，说与此事无涉。这满朝文武，谁能相信？可忤逆的人就是我，不是他。你是在逼迫姑吗？阿四，你又输了。二哥怕是要把我下个月的俸禄也收入囊中了。那现在就给你个机会，让你把以前的俸禄全都再赢回去。那二哥这次想赌点什么？就赌老六吧，看他能苟延残喘到几时。六少主啊，你这脾气真是……主上能否对5哥从轻发落？哎呀，主上怎么想，岂是小人敢揣测的？主上只是让小人将少主带去偏殿思过。那麻烦主官帮我带句话给主上。玉镯成妻，他以此为妻，不以为人，貌合神离，重其去之。
主上，六少主实在不该说这样的话。主上想用他击一击嫡长主，这也是为兄弟者分内的。他呀，就是担心五少主有点昏了头。他一早便知孤用他压着老二，自愿为孤的剑刃。如今却又说孤把儿子们都当成工具，迟早儿子也要舍弃孤。主上，六少主他只是……行了。哎呀，他现在是脑热，为了一点情谊，分寸都顾不上了。是。主上，那五少主会如何处置呀？知礼司又送来好些弹劾折子，终归要有个交代。僭越的罪行，老六万万担不起。可老五，五弟妹，五弟妹，四嫂怎么来了？五弟妹，妾身与夫君都是在嫡长主的羽翼下讨饭吃的。这嫡长主让我们传话，我们不能不传。可是夫君他又是个男子，不便登门，就只能让妾来与五弟妹说一声了。四嫂有话直说吧。五弟现在性命垂危，怎么会性命垂危呢？之前不是说只是暂时的关在牢里吗？哎呀，五弟这次犯的是死罪，这也不知怎么的，明明是六弟的事儿，可六弟现下没事儿了，五弟却落得这般田地。五弟妹，嫡长主他是心疼五弟的，不然不会让我们夫妇俩来传话。他想着你毕竟是丹川的郡主，你想想办法，或许五弟还能有一条活路。主上要赐死引起。先前你们递帖子进宫求见，都被退了回来，可见主上也没有想好如何处置。既然现在放你们进来，该是有了定论。白日里，老六已经被提了出来，眼下正在偏殿压着。只是这老五，在牢里一点动静都没有。丹川主那边有消息吗？上官已经问过丹川主了，他们的做法本来没有问题，也是为了维系两川和平。嬴政他们早就和代川那边谈妥了，只是二少主抢先他们一步捅了出来。二少主夫人都不知道此事，也没来得及知会我们，就到了现在这个地步。陷阱虽不高明，但却有效。忤逆僭越的罪名，须得有人承担。这罪名扣在谁的头上，都是监禁一生的罪过。主上绝不能同时折损两个儿子。他这会儿，怕是已经权衡好了。姐姐，我去求见主上。眼下你先不用去，我自己去。这世上会决断的又不止他一人。不好了，五少主夫人要闯监室，